春江花月夜，唐·张若虚。春江潮水连海平，海上明月共潮生。滟滟随波千万里，何处春江无月明。江流婉转绕芳甸，月照花林皆似霰。空里流霜不觉飞，汀上白沙看不见。江天一色无纤尘，皎皎空中孤月轮。江畔何人初见月？江月何年初照人？人生代代无穷已，江月年年只相似。不知江月待何人，但见长江送流水。白云一片去悠悠，清风浦上不胜愁。谁家今夜扁舟子？何处相思明月楼？可怜楼上月徘徊，应照离人妆镜台。玉户帘中卷不去，捣衣砧上拂还来。此时相望不相闻，愿逐月华流照君。鸿雁长飞光不度，鱼龙潜跃水成文。昨夜闲谈梦落花，可怜春半不还家。江水流春去欲尽，江潭落月复西斜。斜月沉沉藏海雾，碣石潇湘无限路。不知乘月几人归，落月摇情满江树。这首诗被后人称为孤篇压全唐，因为它具有五美。一是建筑美，全诗以月作为全诗的灵魂展开描述，首尾呼应，
收放自如；二是画面美，描绘了一幅优美渺远、朦胧迷离的春江月夜图；三是音乐美，全诗共36句，每4句换一韵，读起来曲折优美，婉转悠扬；四是情感美，游子的思乡，思父的离愁，人生的感慨，真挚而动人；五是哲理美，生命是短暂的，可人对整个宇宙的探索却是无穷无尽的，所以闻一多称它为诗中的诗，顶峰上的顶峰。